蝶恋花，欧阳修。庭院深深深几许，杨柳堆烟，帘幕无重数。玉勒雕鞍游冶处，楼高不见章台路。雨横风狂三月暮，门掩黄昏无计留春住。泪眼问花花不语，乱红飞过秋千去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庭院深深不知有多深，杨柳依依飞扬起片片烟雾，一重重帘幕不知有多少层，豪华的车马停在贵族公子寻欢作乐的地方，登上高楼也望不见通向章台的大路。疯狂宇宙的暮春三月，再是众门将黄昏景色掩蔽，也无法留住春意。泪眼汪汪问落花可知道我的心意，落花默默不语，纷乱的零零落落一点一点飞到秋千之外。再读一遍。蝶恋花，庭院深深深几许，杨柳堆烟，帘幕无重数。玉勒雕鞍游冶处，楼高不见章台路。雨横风狂三月暮，门掩黄昏无计留春住。泪眼问花花不语，乱红飞过秋千去。